个贵宾室呢比较特别，因为它不是你搭商务舱就可以进去的。早上6点可以吃到这个，真的是太爽，真的是超级感动的座舱长，竟然写了一封卡片给我。新年的第2款产品金盏花叶黄素灵光冻上市啦！一样都是叶黄素，我们家的厉害在哪里呢？除了有10:2的黄金配方之外，我们更有 New Fusion Bright 的精亮专利。这样还不够，我们还添加了日本的专利3桑子萃取，还有法国的蓝莓葡萄记忆多酚，是一条3效合一的果冻。我们更使用超微米化共凝技术，把分子打得更小，让人体更好吸收。更重要的是，我们还使用了全台独家的心动技术，所以我们的果冻呢，吃起来比别人的更 Q 弹、更好吃之外，还能完整保留所有营养，而且一条就足量。吃了其他的叶黄素都无感吗？那你一定要试试新颜灵光冻。嘿，是雨熙，今天呢是久违的一个人出国，趁着这次的机会呢，想要来开箱一下贵宾室。如果你是搭乘商务舱，不管是哪一个航空公司，你都可以使用贵宾室。那今天分享的这个贵宾室呢比较特别，因为它不是你搭商务舱就可以进去的，必须要是长荣的钻卡旅客，或者是搭商务舱同时搭配他们家的这一张联名卡。今年呢，刚好为了累积他们家的里程更快速，所以我也办了这张卡。好，那我们就一起进去看看吧。一般搭乘商务舱都会是在这个 lounge 这边，就是 The Garden。好，那我们就直接进去看看。这个门太高级了吧？你好，早安。谢谢。OK， 我们顺利进来了。The Garden 它其实就是一个半开放式的贵宾室，所以可以看到对面。相较于其他的贵宾室，有再更开阔一点，人与人之间的距离不会那么的近。餐点如果是现点现做的，都要用扫 QR code 的方式点餐。早上6点可以选择的东西就还蛮多的，萝卜糕、欧姆蛋、和牛汉堡，各位龙虎斑鱼片粥，早餐吃这个会不会太补？还有小卷米粉和牛冻饭。我看到我一直很想吃的鼎泰丰的红烧牛肉面跟红油抄手。OK， 下单成功。那我们在等的同时，我们先去看一下buffet区有什么。一走过来，马上看到哈根达斯，特别是有冰棒的哦，一般这种冰棒是比较少的。甚至连老虎牙子都有哎，现泡的啤酒机。无糖的，比较没有那么狗，很顺口的那种豆浆，然后没有什么豆腥味。哦，它的面超级少哎，就这样没了。一样是鼎泰丰风味，只是口味比较清淡。这是我的第3口面嘛，已经吃完了，剩下的是肉，肉有3大块。好嫩，好好吃哦！怀孕之后，整个胃口都完全改变，开始超爱吃肉，反而菜没有那么喜欢吃。接着我们来试试看它的红油抄手，几乎跟鼎泰丰吃到的就一模一样。早上6点可以吃到这个，真的是太爽了。我刚刚这样打开嘛，我想说它一片片这样放着，感觉很柴，没有，它的肉卤得很嫩，而且很入味，我觉得非常好吃哎。不行，我刚刚在离开前呢，想上厕所就等好久。它的厕所怎么会只有1间？
我这个人是不太在机场逛街的，直达目的地的那种。我终于平安上飞机了，没有想到今天的飞机竟然是要坐巴士过来的，就要走那个楼梯嘛。我刚刚就提着那个很重的手提行李。超好的啊！好漂亮哦！坐了这么多趟飞机，目前我吃到最喜欢的飞机餐是韩亚航空的韩式的飞机餐，不论是经济舱还是商务舱，真的都觉得超好吃。长荣的话，我觉得要吃他们特别的一些联名料理，像鼎泰丰系列都处理得很好。我吃可颂很奇怪哦，就是我不会把它挖个洞，我会把它放在它的屁股。咬第一口开了之后，我就是抹在这个上面。我记得之前吃没有那么好吃的，今天好酥脆哦，因为可颂很赞哦。再来是刚刚空姐推荐我的很健康的五谷杂粮面包，然后是非常扎实的那种。我自己本身不太喜欢吃这种面包，因为有点太养生。伯爵红茶加牛奶，然后我刚刚又私心另外跟他要了这个，也就是我刚刚在贵宾室喝到的冷压火龙果汁。我刚刚一直以为啊，它的主食是可能萝卜糕或者蒸饺或者等等，没有，它超大一盘，吃不完啊！但是不得不说，萝卜糕还是挺好吃的。很庆幸的是，我这次隔壁没坐人，不然他应该翻白眼一直讲。没有啦，如果隔壁真的有坐人，我就不太会说话，就可能全部都用后配的。哦，皮啊，跟中间那个肉已经是有点分离的状况，肉丸的调味我觉得也没有到很够，这个还好。里面好像有包肉末，可吃起来又甜甜的，蛮好吃的。它是虾子煎饺，但是就是一样的问题，它的饺类都皮肉分离。我刚刚啊，真的是超级感动的，座舱长竟然写了一封卡片给我，还送了我拼图书跟我从来没有在飞机上收过卡片，之前就是 say hi 啊、合照之类的，我觉得很开心，很有温度，满满的，谢谢。重点是他刚才跟我聊到，他的女儿很喜欢我，都会看我的影片，然后就说你不是要买一个房子给你妈妈在台中吗？就开始跟我聊，我说他不是客套，是真的有看呢。重新回来拍影片，好像是一个非常正确的选择。我会珍藏好的，谢谢长荣航空，你们的空服员真的都很棒，很优秀。这是为什么办你们家联名卡啦，然后也都现在只做你们长荣航空，也快做到变金卡会员了。希望有一天你们也可以找我工商。这是坐的是 A330-300，属于比较小台的飞机。商务舱的座位呢本身也比较少，而且它的配置是222，但是我觉得飞机很新，对我来说就 OK， 而且很干净。然后它的萤幕啊还是蛮大的，一样是可以180度躺到平，对我来说空间还是很够的。但我觉得如果男生可能就会觉得这边有一点点窄，但长度的话呢还是很够的。那这个区域的话呢，它有一个 USB 的充电口跟耳机，然后它的遥控器就在这里，这边就是一样有一个灯可以开关，就是阅读灯啦。不过它的置物空间也真的很少。现在我是这样塞2个小东西，但其实这边也不是置物位哦。后面呢有一个很小一区的可以放水的，只能说好险这个是短途。好，那我就准备一下，我们等一下就要准备降落咯。超级快就出来了，过海关，然后拿行李，不到10分钟吧。机场真的超级多 New Jeans 的宣传海报，那2个妹妹就一直在跟 New Jeans 合照。
我原本呢想说回程的商务舱没有要拍了，因为我从今天中午之后就一直胃胀气很严重，想说就好好休息。我也都跟他说食物全部不要，因为我真的吃不下。但是因为今天坐的这一台就是787飞机真的太新了，那我就还是简单的开箱一下这一台左右的距离。比起我从台北起飞的时候，整体又更大了，而且这边有一个非常大的平台，可以把我的随身的物品都放在这里。除此之外呢，它的收纳空间也非常的多，不要看它窄窄的，深度是非常够的，屏幕也是很大的。飞机呢也非常的有科技感，一般不是会有那个窗户嘛，起降的时候要拉开，它是用这种模式的，可以去决定它的亮暗。这个面板很有质感，下面还有打光，而且是触控式的。发现这个是按摩的耶，真的像波浪这样子，凸起来又凹下去，凸起来又凹下去，超酷哎！飞机上还有按摩椅。然后这边有这种一般的插座跟 USB 头，座位有看到那个9D 吗？它这个应该是用 LED 灯的吧，我觉得很好看。最后我们就是要来看一下它的倾斜角度。当然啦，基本上现在的商务舱都是可以躺到180度，但是我发现这一台有一个比较特别的地方，就是躺下的时候挖得很深，你会感觉是住在一个凹洞里，蛮有安全感的。另外一点就是这边它有做一个坎，距离脚还蛮近的。那因为我睡觉的习惯是稍微有点这样子，当你真的完全躺下来之后，不能提起来，可能只能用个140度，脚才可以跪在那边。好的，那就大概分享到这边，差不多要到台湾了，希望大家会喜欢这一次的飞机分享，因为我真的很少在拍这种飞机类型的开箱，所以大家如果有任何的想法，也都可以留言给我建议。好了，那我们就下次见喽，拜拜。OK， 刚刚呢，空姐来收东西，完蛋了，我真的极限操作了，我连那个入境的什么申报单我都还没有填。那他们人很好，他们刚刚给了我，然后还送了我一支笔。我爱常人，快找我工伤。